Hello，大家好，今天的话给大家带来四场国战比赛，希望大家喜欢。那么今天四场国战由敏感的如，这个字是不是念分呢？肖平什么名字都和这雨玉提供的素材，这里表示十分的感谢。那我们第一局的话，先看一个，哎，我也不知道看啥了啊，先看这个吧。第一局啊，兄弟俩啊，这样桃园结义组合。搞机组，但是啊，贝贝整体选出来啊，一般的话，正常这是一个小常识吧，就是场上多个势力，当然我们贝贝充当的角色，那你仁德啊，可以互相给对面拉嘲讽，对吧？反而自己我就去给你牌啊，就去让你的嘲讽增加，啊，降低自己的嘲讽，这是一个比较普遍的打法。那么看看这局会有怎样的发挥？开局这边呢，张合就怒跳一下，恐龙也。逼了出来，那么一个是权位对峙的状态，六号位直接三血不卖，被郭嘉乐了一下，孔融这个时候就直接突郭嘉了啊，决斗，其实哦，心机啊，都是套路啊，都是套路，觉得我输了不要紧，我有桃园啊，武装山摇纸质笔，一看不得了，出现了啊，那边吃我大鸡鸡啊，但是这里的话，最后人家副将曹丕啊。对我们而言不太好，因为这一翻之后张合再一偷，你基本两轮一偷就光屁股了啊，光屁股了，典韦啊，我还有距离，这样会有点小尴尬啊。万箭不过他没有刀的话，应该来说就凉血啊，不会硬上啊，不会硬来吃鸡鸡啊。哦，这个漂亮，作死了啊，快走啊，这个就是啊，这是穿越活不到三秒啊，活不到三秒。那么教主的话再次展现神威，哼哼，这是八号，八号位直接杀的，哎，结果尴尬了，盲狙到队友。现在的话，这三拳甲鱼的话是做最后一波贡献啊。不过这边啊，应该来说肯定是非全雄的，刚才直接入教主，全雄队友不可能拿教主开刀去找输出的。啊，在这种情况下，对吧？一般是比较稳的时候才会啊找队友配合输出。那么现在最后啊，那边跃进也跳出啊，那么这种情况的话，我们肯定直接五胜带一下啊。两位对两拳，而且魏国啊有做大的趋势，九杀强行收教主，我们这边啊得于幸免自己的血线，不过是被翻面的状态啊，有点惨的。文田和充盈军资。弃牌，这个弃牌没有太大作用啊。哦，可以啊，不过这个横针，这个横针效率有点低啊，效率有点低。好歹啊，他能回血啊，乐不思蜀也不敢乐了啊。雷公助我，教主，你要我的话，我就直接 P 八号位了，对吧？你要暗将这么骚，我就给你骚啊，骚起来。那么最后的话，张合郭嘉。现在我们主视角这边啊，整体可能啊要去帮一帮全雄，甚至仁德找教主的配合都可以打一打压制魏国，因为毕竟郭嘉卖血啊还是比较蛋疼的。这里啊暂时没有动，还是让全雄去作一作啊，二号位强行打了个无戏啊，那么这一波的话全雄又亏，魏国啊手牌差打开了，嗯，这边的话开始动位。我们一手废牌啊，没拿到粘土还好，顺着软羊人王又丢了。那么八号位的话强行撸恐龙啊，不管八号位，嗯，嘿，作死啊，作死，送你一程，没逃，狗蛋。那么所以的话我们刚才啊其实啊周泰啊，周泰好评啊，好评，那么也难怪周泰这么浪啊。那么这里要注意直接出主将，一波朱碧手里是刚才的一个粘弩，那么这个时候的话朱碧启动，我们一刀下去啊，两位不残啊，不死也残啊，不死也残，国家再求逃无可奈何，你保自己就保不了队友，对吧？那么最后的话我们关羽在此，尔等受死，元交进攻给一波决斗，暂时先撸的周泰啊，先撸周泰。周泰副将会不会是猴子呢？待会儿静观其变啊，静观其变。
那么重点应该来说在我们后面的这一个三人制衡局，前期当然啊，这是大后期了。现在啊，这两张牌啊，这两张牌还不太好给。你这个闪电在这边的话啊，那么这里最后来杀我们一刀，我们可以啊回血啊，三张回血呗，顺手转羊杀一刀，然后绝不会倒下。对，三张回血，这样的话最后八，反正他要八呗，就让他去跟教主之间啊形成这种仇恨值。那教主肯定被扒光，那我们主视角在这边就默默的，哎，后血线攒起来，啊，血线攒起来，那么这一波托管看戏，啊，其实这是一个，这是一记啊，一记，对吧？那么他们对面啊开始互骚了啊，互骚了，那我们再给，杀一刀，杀一刀，这个杀一刀呢，就很明显就是送他一个小横针呗。那一个小横针，横针之后，那猴子又不得不再扒你董胖的牌。所以董胖如果聪明一点啊，不过也没有办法了。最后董胖啊，其实已经被我们啊玩在鼓掌之间啊，对吧？明的就是刚才送你去横针，送你去招猴子的嘲讽啊。所以这里的话，最后啊一个控场局玩的还是可以的啊，还是可以的。所以第一局这边啊，我觉得啊分两个阶段，第一个阶段看戏，以看戏差不多之后啊，就是利用朱币，你连弩已经到手了，明的是朱币两张牌，再摸两张四牌的一个大过牌大爆发，配合连弩突一波，结果就扛走了两位，夺得一个三人制衡权啊，三人决赛圈。那么虽然有僵尸猴，但是贝贝的我们知道啊，贝贝一般玩制衡控场，这个是的确有一手，虽然是一个单挑渣渣武将，但是在这种啊人得制衡四方纵横百合的情况下，还是挺有裨益的啊。我自己就是没有嘲讽，对吧？我没有资源啊，资源都你看我给了谁谁谁，你去刚呗，你们互刚啊，对吧？这是第一局。我们来看一下看第二局啊，今天好像两鼠两位。那么这一局的话，祝融蒙获，又是朱币啊。那今天两鼠的话都是朱币组合啊。那么看一看加一减一挂起开局啊，这个状态还算不错，有闪有无懈，对吧？像南蛮这种牌呢，你也没必要过早的啊吃巨象啊，对吧？祸首当然留到后期了，你要酿或者不如酿巨象啊，这个没有问题的。二三四都没有动，二三没有动，四号位直接撸了下家，五号位一个小判定独条。那么判定独条的话，可能啊夏侯渊啊张合，最后弃牌阶段也有独条，所以的话那个五号位身份应该来说比较明确啊。那么貂蝉啊这边直接跳出，然后这几位看了身份之后杀也不杀了，难道？这个时候啊你有寒冰都不杀，这个显得不太好啊，不太好。你现在明的两拳已经做大，你应该来说啊就是要自己啊把握先手优势去硬刚啊，硬刚。那么七八位都没有动，顺手的话其实我们这个顺手啊有点招嘲讽的，场上两拳在这边啊，你去一个顺手，待会儿再看啊，其实顺手一般般还好，那边的话接刀杀人乐不思蜀，这肯定是飞拳啊，飞拳。不过啊，刚才貂蝉他看过五号位的身份之后，没有给他啊，没有杀他一刀，反而嘿，就替他伪装了一波身份，啊，伪装了一波身份。但是这一波伪装呢，其实不太好，对吧？你亏啊，整体这个伪装身份亏了。孔融给了牌还是九杀，那么这五号位两个判定阶段、弃牌阶段独条就已经表。身份很明显了，那边又跳飞舞，飞舞的话正常场上的话应该是偏群位啊，偏群位。那我们直接开五拿到一个距离啊，没有太大问题，长距在手，冰娘弃掉啊，场上是你们那边互刚呗，那边应该来说啊两拳一位一舞啊，他去刚一下八号位没有问题，因为八号位毕竟偏位拳的。那么蜀将也跳出队友啊，二爷直接撸一下拳熊过山桥，这一下不给五号位了，张合啊，这个没有太大问题。岂能我相救乎？姑且看之。那么有张合在的话，基本啊，全雄不太好做大。
牌囤不住，装备奶不住啊。当然张泽目前的状态不是特别好，一个遗迹倒是增加了防御能力啊，这样的话他直接各种遗迹给其他人，就是要保自己一命了啊，就是要保自己一命。然而哎，这边啊注意，他是跳飞位，跳飞位的话有两种情况，一个呢七八号位有可能是位将，二个呢是这边啊都是队友，而群雄做大他这边去刚位将，所以这里的话这个身份已经很明了，就是群雄，他看到群雄他不去打群而是打位，对吧，只能是队友了，所以这边啊身份都明了，四群在场。但是这四群的话啊，有实力的啊，有实力的，就看郭嘉这边啊这个坎儿能不能带掉。哎呦，甲鱼这个火攻都不强行用了，还留着张合，这是你们这个有点我感觉不太好啊，对吧，你玩杀哎，对吧，你甲鱼是玩杀，你怎么能忽略了。甲鱼我感觉这个火攻直接弃掉礼让啊，应该来说极其差评的啊，花筒没货，九杀再被刚足啊，甲鱼刚才这应该是强行直接来一发火攻的啊，火攻完杀呀，其他盟友想保郭嘉保不住，那你郭嘉如果真的被完杀走的话，那你们群雄就完，真的是做大了，对吧。那边吕布貂蝉的这个小输出调戏的话会有一点点困难，毕竟小乔在那边啊，可惜了群雄。最后啊吕布貂蝉还是个二啊，这明的队友在这边你还去九杀砍他，这怎么可能。所以这一局啊，这一局的话虽然是抗暴群啊，抱团的群雄，但是整体甲鱼那个节点没把握好，吕布貂蝉啊脑子不够用，那么最后大嘴啊就出来，应该来说也不太能收，那我们一直还藏了个门户，哎，这个时候出来了朱碧，最后不过再起啊稍微有点难了，你这个小乔这就不听话了，这南蛮敢放，那肯定手里有桃啊，对吧，否则的话这都不敢放出去啊，你这天象那么恐怖啊。那么最后杀起来啊，杀起来，小乔先带走，最后我们这边粘土小爆发一波啊，直接投降啊，直接投降。这一局呢整体应该来说啊，开局的局面相当明晰啊，跳一个祝融呢收了个南蛮，刚才是收了个南蛮啊，那么再藏半将，所以的话整体啊这一个朱碧啊小暴击一下啊，小暴击一下，群雄打得不太好啊这一局。所以的话像这一局啊丝毫感受不到啊对面群雄抱团的这个难点啊，就是说他们啊这个我们要抗抱团的难点，就感觉轻轻松松就把他们给搞定了。哎，所以啊联动的概念还不够深入人心，甲鱼啊这都没能啊强行比如说大招啊，不过刚才华佗可能状态不是特别好，大招啊火攻啊都没能把它用起来啊。不过那边群雄四联动大招并不一定是一个好选择，我觉得还是先火攻啊，先火攻。好，这一局就这样了，那我们再看下一局，还有两局位将啊，应该是好，那么这一局的话司马刚砸刚啊，那么这一局我们是一个六号位司马刚，司马刚砸刚啊，那么万箭齐了个发，哎，月英的话直接跳出来立一个 flag。 我们这边呢其实司马刚应该来说不算特别强的一对小搭档啊，整体就是防御还可以，一旦你亮出钢裂加鬼才啊，不过像月英这种人就不怕你了，对吧，反正手牌够多，而极致摸摸摸，哎，谁怕你钢裂。那么月英的话这一步啊直接刚一下，苟货呢被强行带出来，带出来的话基本我们这个状态是可以把它放弃了，放弃之后那就是重新洗牌啊，你看这蜀将又逼出第二个，那姜维的话这里啊不过要看他们抱团啊有没有其他武将，
如果还有其他属实力，这一波他们应该来说有开局优势，否则的话刚不出别的队友，那你们就要反被操一波，你嘲讽最高位将贵了，对吧，替你们顶包的人不存在，那就只能打你蜀国了。那么姜维的话最后加一挂气，我们直接哎弃牌吧，这个很简单，杀闪逃基本防御。不过我们已经亮起了反馈和钢铁了，这个时候你再跳应该来说嘲讽不算特别高，两鼠嘛，两鼠啊，消极动起来好评。那么月英的话副将啊，会不会是庞统之类的啊，因为开局嘛就直接亮个极致啊，小叔叔带一下大过牌求一下，副将庞统到藏一藏啊也可以，不过的话倒是降低了他个人能力啊，毕竟连环月的叔叔啊还是有一丢丢的牛逼的，三号位官号的五号位的主将。那么我们大罗伊哎，罗兰尽管来吧，哎，这个一发倒是可以，不过我们这边倒是没有啊，再给他补一刀，其实倒也不怕啊，倒也不怕，后面两位其实有个两连动，香香这刀庞统吗，还有一刀庞统，庞统了啊，这个他敢第一个，注意是一个二百级，他敢一号位直接手亮月银的话，应该来说还是有点防一手的啊，留一手的。那么香香的话，这边最后弃两牌啊，整个弃手牌，我、哦、这藤甲啊，藤甲会有点疼啊，而且姜维那边有关心火攻完了，四血带出，香香要跪啊。我们桃子没有保他了，没有保他。这个时候呢，其实也不太有必要保啊。徐蜀看能扛多久，能扛多久？七号位那边还可以动手嘛？所以三 v 二应该还是可以刚的啊。姜维顺手再杀一刀，九杀闪，漂亮啊，漂亮！一看老司机呀、啊，对吧？这张飞人肉弩啊，防弩就要有防九杀的意识。那么这个锁锁连环一刀没能带下去，那不是锁无懈，漂亮，过拆桥拆闪电啊，这必然啊，到时候不过这闪电真要劈下来的话啊，姜维亏啊，他们蜀将亏啊，你们也在锁上来，对吧，那么桃子敲一个无所谓了，托诺伊杀一刀，哎呀呀，可惜了。我先休息一会儿。那我们现在啊，主视角这边啊，还在矜持隐忍，主要呢就是下家他这边啊没有暴露过身份，你要防着一手。你这个时候把司马亮出来，他肯定是彻底不干活了，啊，就直接看戏。不过呢，双头这个时候应该来说啊，要盯着一个人撸啊，不要把叔叔啊分散开两个蜀将同时把他们打残，因为你还是啊毕竟要担心暗将啊，到时候对你不利你就尴尬了。不过这里最后的话哎，带着队友啊，队友我们也没有救，强行留逃保自己，不过刚烈一跳，那这个后手防御技能啊还收了个人头，这个好评啊，说到这个时候肯定是没有问题，队友死了直接进入一个三人制衡局啊。不过最理想的状态应该来说，双头替你打完工，然后你还能控到双头，这个时候再亮出来，那是最完美的啊，最完美的。不过现在这个阶段应该来说也不算特别差啊，不算特别差。庞统的一条命没了，我们这边应该来说是防御三个人当中最强，爆发力的话应该来说庞统连环月最强，董胖和双头没有续爆的话呢就是个渣哈、啊、就是个白板。那么刚呗，冰娘，冰娘中的话就中啊，吃个桃难买续爆就行了，好评啊，好评。年万月加一挂旗，我们这边的话三剑留着了，到时候杀董胖喷连同啊，喷庞统啊，看一看啊，再杀一刀闪掉，这个寒冰剑没有办法了，不得不闪啊，国债桥哎，挡不住了啊，挡不住了。南蛮稍微带了一下，这个手牌基本防御啊就嘿为零了。下次注意点。空城，空城的话后面，嗯，来再杀一刀，寒冰敲起来。嘿，这里呀、啊，他怕我们爆发吗？啊，那么这样的话，瞬间啊运气也不错啊，主视角这个时候运气也不错。
防御能力固然有，但是也顶不住别人啊，直接来硬刚，对吧？你没有桃子硬刚是没有用的。哎，现在我们这桃子又有了，哎，乐不思蜀，庞统可能要南蛮直接出杀了啊，不管他了。这个乐不用改了，留桃啊，留桃保自己。不过就看韩冰到时候会不会敲你牌了啊。五六阶拿走呗，现在对面两人就互刚我们，哎，最后桃子还是没能保住啊，有点可惜啊。那么这里直接董胖吃桃，对面呢其实啊装备我们已经是零装备了，所以对面两个人应该来说基本是处于一个最强状态啊，最强状态。刚才这应该明显直接闪掉啊，为什么不闪啊？这个想的有点多了，可能啊有点多余了啊，对吧？那么现在这两人的话互刚呗，啊，谁也不放过谁。铁索连舟，如履平地。远遥进攻可以，反正被乐了。哎，那么最后的话杀红杀，我们都没有打庞统。那么这一个解乐，哎，就是借刀杀人的打法了，直接放董胖出来。不过董胖的这个冠石啊，对我们威胁一般而言啊，不算特别大。啊、你杀我，反馈过来就行。现在月英啊，他杀我们的成本比较高，所以他不会动你。董炮呢，可能会还会考虑哈、啊、来刚一刚你啊。那么，接到二人也没有用啊。南蛮这个直接出杀了啊。回炉再造，火攻，哼，来，刚烈，死啊死。所以的话，这个时候啊，月英打的就比较激动了、啊，比较激动了。对吧？这刚烈明的气两张，你这就直接送我们进决赛，火攻刚一下。不过决赛呢，我们状态其实不是特别好啊，对吧？手里闪也没有。不过这一波看到能不能带走我们，带不走那就不好意思了啊，就不好意思了。其实刚才这个时候呢，董方可以打一个什么办法？你不说就留一掉血留一九啊？刚才掉血留一九，然后的话可以考虑。下一把留一九的话肯定是能防御，对吧？到时候杀一刀九颗了，横针的话可以拿装备啊，拿装备放风筝嘛，然后到时候再可能找一些机会啊，打得稍微有一点点啊，对吧？可能会有一点点不是特别好。那么这一局的话整体是一个猥琐流啊，后期的话三人制衡，主要是体现在我们的防御能力上啊，让对面啊无从下手。你下手那就是狗带啊。好，今天最后一局。那么这一局的话，我们看一下，最后曹丕啊、李典啊，不是李典啊，那个典韦，还是批点组合。那么一号位的话，装备挂起没有太大问题。二号位顺手转阳拿人王，拿寒冰了啊。直接杀人下家，这个打法的话偏位一点啊，到时候具体再判断。三号位加一挂旗，四号位的话雌雄起牌。那么我们这里的话其实啊又是一个防御能力啊不算特别强的武将啊，那么他这里啊他强行撸了一下二号位，主要就是看他啊刚才打的偏位一点啊，后面再看，然后杀一刀一号位，这都没有质疑比，这都打的六六六啊，六六六，万金打出来，队友跳出了啊，然后各种屯田，何愁不破敌？那么注意啊，这个时候啊也出来一个队友，所以我们继续选择猥琐龟缩啊，不参与斗争。然后呢，这个时候啊发现不对劲了，发现不对劲了，如果。二号位也是队友的话啊，不过这个情况下反正即使他是的话那也野了，还是一个三血不卖的，所以这一局啊我们瞬间被野，他就是一个 AOE 没有强行出来。然后这一波不过还好啊，盟友之间少了一个联军之间啊少了一个曹丕的话，自然控场方面啊会稍微薄弱一点，谁占到先机谁就胜了。绝刀，不好意思，对吧？你敢强行输出，我就敢大放逐啊！所以司马这个时候，嘿，曹丕的打法这很明显啊，你还来强刚，这就是你的不对了。至少第一刀下去之后，你不该下第二刀啊。那么那边这个时候又出来了一个核心，
华佗，所以蒙尊之间啊，跟华佗之间这可以打一个男男阵的组合啊，搞基阵，对吧？杀你一刀放逐去啊，或者说七囊啊，给你七囊满了，杀你一刀放逐去啊。反正看啊，这边肯定是啊，只要华佗他愿意，这个青囊放逐的这种模式肯定是直接让魏武啊不太有一个好的发挥，特别是你比如说放逐甄姬这里跟司马的这种大过牌就自然而然的给切断了。那么魏延强打郭嘉，好、哦、有逃啊，有逃不，其实不是特别好的选择啊，打打许褚打打甄姬都可以啊、嗯，那边张八一拍裤裆汤奴带一下，这一下他不敢奴我们了，这肯定的肯定的。那我们这边九杀强撸郭嘉求两逃啊，司马手里估计没货了，对吧？许褚那边已经被清过了，不过嘿嘿，射手在阳小诸葛啊，但是我们主视角这里怎么讲呢，主视角刚才顺手啊，顺手哦，是不是还有桃啊，还有桃，刚才没有顺连弩，可能想的比较多啊，不顺的原因可能觉得自己能带走，带走之后的话这样我们那个行商就能发挥了，对吧？所以也就没有考虑顺这个连弩，直接顺了司马的手牌。但是这样应该来说是比较可惜的啊，对吧？教主说啊，确实啊，我刚才第一反应其实也是懵了啊，也是懵了，不过可能就是主公啊，主视角这边想的比较贪心一点啊，可能就是要那个行商顺人头的手艺，但是后面很有可能啊，司马在这他一旦能行动起来的话，很有可能把这个弩给换了，不过我们希望啊，蜀将把他带走啊，直接带走拉倒。好，那么这个时候的话，哎，终于连弩到手了啊！终于。不过现在这个局面，我们是啊，我们跟群雄都是独苗，哎，黄忠一血的话，没有两边都有加一嘛，应该来说啊，没有吸血的机会，啊，南蛮带一下，我们直接出杀了。这个时候大卫标了两个，哎，这还要干嘛？对吧？这还要放出干嘛？这个时候肯定就是留着啊，有生力量去打决战了。一刀带走，愿意你有逃也没必要救了，对吧？死了队友保全自己啊，星星之火可以燎原，对吧？那么这个时候裤裆汤奴直接撸一下甄姬了，最后不过这打的也算比较激进了，顺人头两张牌到手，再加一行伤决斗收一下，最后的话替弩啊，现在整体的话那就轻轻松松，大卫抱团失败，野心家进入到最后四人麻将局状态。那么这个麻将局的话，华佗应该来说嘲讽算比较高的，从目前状态讲的话，许褚和乐英啊应该来说，哦，不过许褚回血了，小诸葛活不到最后了，感觉啊已经被放逐了啊，已经被放逐了，火攻许褚再带。那这个桃子的话我们直接闪啊，直接闪，教主没货啊，雌雄，终于啊最后一套用掉。那我们到时候你比如说我们这里永耀金钩给一张呗，给一张啊，来张装备好评可以收人头了、哎、一张装备啊，一张武器换一个啊，而且拿到八卦这种防御还算可以。最后的话三人制衡状态，这个不太好讲了，不太好讲了。许褚曹操的话是有爆发，但是目前血性啊他拉不上来，教主这边批应该来说批我们啊，这里啊我当时审稿想到了啊，这一局啊后面有一个关键的节点，对吧？主视角这边呢现在主动在找输出啊，直接刚化头，化头不死，这把这牌没法打，没法打。那么待会看啊，其实啊我当时我想到了一点可以怎么打，你比如说华佗这里啊，只是华佗这里的话你能七囊啊，那你像刚才这一血啊，一血你就去啊七囊，你比如说曹操他有血性啊，你就去奶曹操，就看你许褚啊，就看你曹丕上看不看得下去吧，对吧？看不看得下去，你看得下去那我认栽，看不下去那我还能赌，
但是你像华佗啊，目前的这个状态，他就强行在这里啊乃自己，那这种状态的话，那肯定是高嘲讽，对吧？那华佗亲囊在场，那其他人不打你打谁，对吧？其他人肯定要刚你的。最后九杀求逃，求逃的话，那这个时候啊，肯定是我们直接一个强袭啊，杀一刀带走，强袭撸许褚啊，撸曹老板，这样的话还避免送奸雄。吃我一击！不过我刚才只是提供一个小思路啊，就是华佗，哎，我可以奶别人，对吧？我奶你的敌人，哈，那这样的话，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了啊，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所以的话。我觉得最后啊，可以提供大家一个思路啊。你比如说这种局，哎，我华佗，当然，其实刚才这个局面啊，他真要奶别人的话，应该来说，像许褚估计也不会领情，对吧？直接在刚你曹丕的话，反正我能收人头，我也能跟许褚单挑，对吧？我也不用留着你了。但是如果遇到其他一些情况的话，比如说大家都属于啊血量啊都相当，而且都残血，你华佗的，你比如说有个两血啊，你没必要给自己奶三血，可以把别人奶上去，奶上去的话就看。不过那样打的话，可能这个策略也不行啊。你奶别人，那比如说我们主视角这里看你奶别人，那我可能还是要刚你啊，还是要刚你，这个策略可能还是不行啊，还是不行。最后的话，华佗估计啊，一般还是没得选择啊。不管怎样，嘲讽都是高啊。好，那么今天的这四场国战的话，最后就到这里啊。那么谢谢大家。